老破笨。你就这么喜欢欺负我吗？妖怪，我好想吐啊！是不是因为刚刚照顾镜子？你每次都弄错我家呢，原来你笨色，我才没有呢。你去染头发，你现在吃都别吃都。你不要这么说嘛，好了，小心别生气了。别染头发，会掉在哪里呢？一定在大门那边，不是喝水的地方，大家一起去看看。小乖乖，宗教是有点怪。啊，找到了，在这里。你可千万不要跟我说谢谢哦。想模仿你爸爸，最好还是多练习一下吧，小新。你不爱我吗？啦啦啦啦，风花轻轻吹过了梦想。不要客气，尽管开口。小心啊，小心！穿越时空，现在正乖的乖宝宝呀。你难倒我，像我这么乖的小孩，怎么更乖？